你有磨牙问题吗？你知道防磨牙套能保护睡眠时牙齿磨损吗？你也有磨牙的习惯吗？睡觉磨牙大多出现在睡眠阶段，也就是从深层睡眠变成浅层睡眠阶段才会发生。产生的原因有压力大、肌肉过度紧张、打呼或是睡眠呼吸中止、抽烟喝酒、药物影响等因素。这时我们可委托牙医院所制作咬合板于睡眠时进行佩戴，这样就可以避免上下牙齿的直接接触，保护牙齿免受磨损，减少磨牙时所产生的牙齿磨耗忧。欢迎来超值牙医找吴丽玲医师为您进行评估。